推是前进，往下拉是后退。由于车子是全比例的，你可以推的小一点，车子跑得慢一点。右键摇杆往左打是往左转，往右打是右转。下面这个大圆键控制灯光和声音，灯光音效开启，关闭音效，关闭灯光。这4个按键是有编码的，1、2、3，1和3是控制升降角色。长，车斗士可以以45度的角度可以打开。降，长，翻斗背自动循环升降。4和2，微调方向。操作指示灯。